这啥品种这？那这个看着像哈士奇，有的不是的呀。对，这。我跟你说，换毛光应该不相信了，3个月多后它换毛，换成黑毛。给它冒钱呢，这玩意儿。那都是冒钱。冒钱串哈士奇是吧？没有，它是。给你100块钱个吧。我不是反正咋说呀？啊？那2窝子有哈士奇给不要钱，2窝子的不一样。不是1窝子是吧？哦，不是1窝子，哈士奇那么俩称。这个还冒钱了，对。看着，这脸像哈士奇。这给德牧连的我也对，是吧？德牧不来的，反正听到这个串了。对，好像这哈士奇的烟。这个你看看哪个？这个差不多。那肯定了，你小狗保养。白一包眼儿，白一包眼儿，那鼻子，这像是的。小孩哥。卖的200卖个700，你看看。这。你给我这一站，我都认过来你了。绝对好养，你知道吧？这是哈士奇配德牧。这广场它生了不少嘞，生了将近11个吧，已经卖了几个了。才满月，这玩意卖完俩了。咱家不忙去。卖完俩了，人家光看前面也看出来是真的，你看眼睛那啥了，你看着也那。这也是哈士奇。出去肉长的高的那。这俩种，这俩色儿有那色儿。你看不来，你长大了，我说这个通色身上可是够好看了，毛长点不是，哎，黑黄。我那家老。你要是要的话，这个很好的拿的，这眼睛蓝，它主要拿的有面有点毛有点，你说黑毛黑纯。这几个像德牧脸。我在对面的，我就打过去给你说合着多少钱。这一窝来肉红，带到这个集市里边有1个多月了，有4个礼拜左右。今天啊还有2条，刚开始比较小的盒，你想没想？刚满月的开始卖，现在已经2个月了，还没卖完呢啊，500块钱1个。这只已经2个半月左右吧。这是大母狗，哎，这是公狗。这个赖头红在我们那边已经淘汰掉了，好像没人要。